来看一下12月1号到31号美国 TK 的广告后台。那这整个月投了大概将近$9000左右。那转化数大概就是300多、30、152、140多，整个月大概出了1200多单，这边加一加大概1200多单。那现在电商的最大的风口就是美国跨境电商 TikTok。那如果你错过虾皮的红利，或者是脸书广告的红利，那目前这个美国 TK 的风口大红利千万不要错过。那现在目前 CPC 看一下 CPC 点击成本是多少？$0.21、$0.75、$0.67、$0.74、$0.60，那折合台币大概3、4块、5、6块这样而已。